苏小美，你干嘛投诉我的红薯？有人这么多人在这里，你为什么偏偏怀疑我？哼，人与人之间的信任，难道就这么难吗？我们这么多年的朋友，你因为一个红薯怀疑我，至于吗？干什么？再说了，你问一下他们，我从小到大我对红薯过敏，我一吃红薯我全身都发红的，你们说对不对？我相信你。你说呢？只要你不承认，我打死都相信你。我多么希望这个世界上多一点信任，少一点猜疑。你放心，我已经请了最好的律师，只要你嘴巴够硬，这场官司一定会帮你打赢。